好，大家好，所有的初学者啊，在看到书籍的时候，或是看到那个命盘的时候啊，常会有一些在命盘上的一些疑惑。那就像我们常说的啊，紫微斗数它因为是很近代的东西，而且它相对于八字或者是其他的华人术数，最大的好处就是啊，它就是一个清楚的十二宫，标示着是看得懂的一些字义啊。比如说他讲感情就讲夫妻宫，自己的爸爸就用父母宫，利用这样子的方式，所以我们其实算是很好入手的一个术数。好，我们呢跟网络上非常有名的其实公爵蛋糕，他们在情人节推出的三四种巧克力来做合作，只要去买他们的巧克力呢，就可以得到我们所有的课程的折价券。买他们的巧克力呢，你来上课呢，我们就会打折。他们的巧克力呢是有一点文青风，老板总是会用很有特色的口味去做他的蛋糕或者是巧克力，口碑是相当相当好的。那更重要的是呢，这个老板呢也常常呢跟着我们一起去做公益，帮助偏乡的小孩。大家可以在需要送礼的时候呢考虑一下其实公爵。那也希望大家可以好好过情人节。紫微斗数上面有很多东西啊，我们也容易望文生义，也容易给我们错误的这一种错觉。很多人包含很多的书籍，他其实并不了解紫微斗数的起源，所以呢他在写这些东西的时候，可能华人习惯他也是东抄西抄，他并不清楚说他背后这样设定的含义是什么，那当然很容易就会造成大家的一个错误的一个观感，或是一个光靠字面上去解释它。好，比如说很多人在讲说武曲星座命的做官禄宫的适合去做武职，军啊、警啊、消防员啊，那实际上是不是如此呢？你不能因为他有个武字就会觉得他要孔武有力嘛。好，那实际上他不是这样的解释，可是常常我们会有这种错误的解读。好，那在这边呢，今天呢、啊，我们来讲一个很容易呢，被大家几乎是很多很多的书都大幅度的误会的一件事情，叫做星曜的妙望弱现。紫微斗数的起源是印度古占星，到了中国之后呢，跟易经做了结合，它的基本的结构会很像占星学，可是实际上它早就已经不是占星学了。占星学应该是用圆的盘，怎么用方的盘？所以呢，它其实是利用了早期占星学的概念。那占星学的概念里面呢，它会有啊，去设定每一颗星曜在每个宫位里面代表什么事情。那天上的星星会因为季节的不同、状况不一样而有比较亮的时候或者比较暗的时候。那因此呢，这样子的状况被保留下来。好，那在紫微斗数里面呢，它就称为妙望平弱现。妙望平弱现。好，那依照书籍的不同、流派的不同，这个呢还可以分为三个等级啊、哦。我们现在写的这个是五等级，五等级、哦、通常是比较通用的版本。好、哦，那还有的流派用三个等级，有的流派用七个等级。那其实不管是三个等级、五等级或七个等级，它其实讲的啊，都指的是这颗星曜、哦、它亮跟不亮。平就是一般般嘛，旺当就是亮啊。好、哦，妙呢、哦，不但是亮，而且呢还香火鼎盛，盖座庙给他、哦、那落就掉在地上啊、哦。线呢不但掉在地上，还挖个洞把它埋起来。其实它指的就是那个星曜的亮度而已。当紫微斗数它已经不再是占星学，而被跟易经做了结合之后呢，这个东西它所指的含义啊，哈，最后回归到很纯粹的，单纯那个星曜的力量大小，这个概念呢，好是没有错的。但是呢，我们很容易就会被误导了，好，就会误导跟误以为，好，一定就是亮的是比较好的。好、哦、旺的是比较好的。好、哦、这跟斗数里面呢在讲所谓的六吉星，我们都会以为说哇那六颗都是好的事情。可是实际上啊有长时间看我的影片的，或者是有买过我的书的朋友就会晓得说，我们在谈命理的时候都会告诉大家一件很重要的事情。生命啊、哦、没有绝对的好坏。可能你会觉得说哎这个人一辈子呢一直都婚姻不顺利，但是相对来讲呢他可以专心于他的事业。人生有很多痛苦啊，其实是被一个既定的社会价值观念所钳制的。如果这个社会大家就觉得说人就是要会游泳，可是呢你天生就是不会游泳，那好像你就变得比较糟糕、哦、但实际上这是一个极度错误的观念。我们的很多人生痛苦也是来自于这个地方。我们不断的强调说啊，在命理学上面呢，中性是很重要的。人没有绝对的好坏，问题是你把你的特质放在是不是适合的地方，以及放在你觉得有价值的地方。好，回过头来讲，
这个妙望平若线的情况也是这个样子。看到字面上，我们就会觉得说，这个星曜比较亮，它是比较重要的，那比较弱，好像就是比较差的。但是真的是个样子吗？哦，现实的情况哦，却不是如此。哦，我们只能说，它在这个位置上面，这个星曜比较旺盛，这个亮度比较好，它这个星曜产生的特质会比较多。所以当星曜在妙望的时候呢，这个星曜本身的特质就会比较明显。当落陷的时候呢，这个特质就比较不明显。好，就好像太阳星当它在旺位的时候，它就会是比较明确的太阳，好像就是夏天的太阳，正中午的太阳。可是当它在落陷位的时候，它会像是阴天的太阳，好，或者是像那个日落西山的太阳。那它该亮的地方还是亮，只是它对你的感受度会不同而已。好，这个其实才是妙望平若线它背后啊真正所代表的事情。但是这并不表示它是好与不好。好，它绝对不是用这个角度去论断它的。好，譬如说我们常提到的说那个命盘上面啊齁，如果说女生呢太阳星作命齁，那可能那个古书他就告诉你说，哎呀，这个人啊会克夫啊、克子啊、克爸爸啊齁，克任何东西。你爸出生的时候他的命盘就确定在那边了。你爸出生的时候他的命盘就告诉你说他可能是在第六大限过世，你凭什么克他？你在他的后面出生。所以其实这个的原因都是在于说，太阳星的女生她喜欢主导一切，她觉得她自己呢才是家中有主导权的人。那在古代的环境里面呢，大家就会觉得说，这样子的女人不听话，你真是气死我了，克我啊，我怎么不好好听话，女人无才便是德。大家有没有想过，如果说这个时候他是太阳是落陷位的，他也许还是想这样做，但他不会用这么强势的态度。这个时候反而是降低了这个太阳星的人的女生，她容易在家庭或者是在两性关系上面，因为比较强势的关系而去造成了一些纷争。那他这样哪有不好？好，或者常被提到的说啊，在这个像在这个位置啊，然后这个廉贞跟贪狼会同宫。那很巧的是啊，廉贞太阳在那边位置的时候，两颗星都在落陷位，好、哦、啊，借过来也是落陷位，好、哦，那这个位置的人呢，也是不管是命宫的、夫妻宫的、好、哦、官禄宫的，好、哦，都会被人家讲的说那是一个非常非常糟糕的状态。这两个位置，廉贞跟贪狼都落陷嘛，叫廉贪陷陷嘛，好像听起来就很不好、啊。实际上是不是这个样子？实际上我们会发现，好、哦，在这个位置的人啊，好、哦，他其实呢，在这个社会来讲，他更懂得去利用他自己的人际关系，他更懂得去打破社会上既定的观念。那一个人他愿意打破社会既定的观念，一个人呢他愿意去更多去利用他的人际关系，那在传统的观念里面，这可能就是不好的事情。那一个女人呢，她愿意呢给她自己更多尝试认识这个世界的机会，更多累积人脉的机会，在古人的观点里面，这就是一个淫乱的女人。所以他就跟你讲说这是不好的事情。但实际上啊要跟大家说的是啊，他根本是不能够这样子论断的。为什么呢？因为啊，每一颗星其实都有他需要拥有的事情，都有他在乎的事情，但绝对不会是那个妙望落陷。譬如说天府星的重点，因为天府的库星它的重点是要有禄存星。也就是说实际上每一颗星耀都有他自己所需要拥有那些东西。譬如说紫微星，绝对星要三方四正会到六颗吉星，或者是紫微七煞放在一起，紫微会从它的化气为尊转化气为圈，不只是需要面子，而且懂得掌握权力的人，那就会比单纯的紫微星他只要寻求尊贵，那会好很多。我如果单纯只要寻求尊贵也没关系，我三方四正有六吉星，有人帮忙我也可以。所以每一颗星其实都有他所需要重视的事情。好，那有了这些东西之后呢，再去相对比较妙望平若线。好，譬如说我一样的紫微七煞，然后我三方四正有带六吉星，那跟另外一组紫微旺弱不一样，然后我互相在比较彼此的能力，然后再去看看我现在的我是不是需要这个样子，我这个时间点我需不需要有这么强旺的个性，我这个时间点我这么强旺的个性，可是我有这么强旺的个性的时候呢，我的环境啊却没有办法给我这些支撑，那我是不是反而会觉得很痛苦？那如果说我虽然心中有一个对自己的期待，可是我没有这么强烈的要求，我在落陷位，所以我即便环境碰到不好的状况，我也不会觉得有那么的难过。
实际上啊，这样子的情况才是我们在讨论命理的时候真实的状况。命理学应该是认真的替自己在命盘上面找出一个适合自己的状态，而不是去用一个既定的价值观念告诉你说，哎呀，你这个就是落陷，你这个就是不好，因为落陷所以呢你婚姻就是不好。拜托，大家台湾有七成的人婚姻都不好，对啊，那难道七成人都落陷吗？我们在教学上啊会很重视这种命盘上面的灵活运用，有来上过我们课的，或者是说有了解过我们课程的人就会晓得说啊，在我们这边呢我们会通通都告诉你，通通都让你知道说这要怎么使用。为什么呢？因为啊整个紫微斗数啊要通盘的使用，其实它从头到尾都不能够单攻单星论，都不能够只用一个，哎呀巨门星在命宫这个人就是讲话会有口舌。实际上巨门星在命宫只要他的太同样那张盘他太阳在落陷位，这个人他其实是不太懂得或者是想要去跟人家争辩的。那所以这实际上在学的时候会有很多像这样子的小技巧。那因此呢为什么我们呢、啊、在这几年呢有越来越多的学生甚至我们学生群里面有很多人是律师会计师或者是医生，这么重视逻辑这样子职业的人，就是因为我们会很强调命盘上的所有东西都要有它清楚的原理存在，绝对不会贪狼星的一定是桃花，破军的一定是淫乱，我们绝对不会这样子跟你讲，我们会告诉你说它背后的原因是什么，它什么样的原因不会成为如此，那它的优点是什么，会告诉你说什么时候该用飞化，什么时候该用叠宫。每一个本命盘它都会去受到时间的影响，你这个人不会这么单纯的，你在30岁的时候40岁的时候50岁的时候你对感情的价值观一定都会有所变化，你怎么可能只用一张本命盘的一个夫妻宫来讨论这个事情，你对于朋友的看法，你对于你家庭的看法，你都会随着时间不一样。我们会在课程里面告诉你说怎么去利用运线的盘，你的大线走到哪个宫位会代表你要重视什么事情，你的价值观有什么改变，因此你的感情观会有什么改变。你可能在大学的时候是乖乖女，结果第三大线第四大线你自己创业变成女老板之后呢，你觉得男人都贱货，我要玩遍天下所有的男人。可是你是同一张本命盘，你是同一个夫妻宫，但是现实的情况是你会因为运线的不同而转换。那这个其实是紫微斗数里面啊极其重要的一个技巧，因为本命盘跟运线盘不一样，它会有叠并所产生的状况，也因为这样子呢它就可以交错让你知道说为什么兄弟宫、夫妻宫、子女宫每一个宫位它代表的含义都不会只有字面上的意思。那当你的兄弟宫出问题的时候，你要怎么去区分到底是你的兄弟姐妹出问题、朋友出问题、身体出问题，还是你的现金流有问题，还是你妈妈生病了，你要怎么去区分这些事情，我们都会在课程里面啊利用很科学跟逻辑的方式来让你很清楚的知道，清楚的判断出来，而且清楚的把时间点抓出来，它都会有一套完整的逻辑礼物。回到这个命旺平落陷，许多许多的书呢都会告诉你说啊落陷就是不好的，但是现实的情况是啊，有的时候人其实那个心要弱一点反而是一个好的事情，有的时候你比较弱一点会降低了你那种因为很强旺而去影响到你自己的人生跟人际关系的情况。那从这个角度来想，落陷哪有不好的事情呢？所以大家记得一件事啊，命盘上面所有的东西其实都是中性的，它没有绝对的命旺就是好的，落陷就是不好的这样子的概念。重点是这颗星耀有没有拿到它该拿的，以及它是不是放在对的位置上面，在需要的时候退一步弱一点，对我们人生来讲反而换一个风平浪静。谢谢大家。